矫正署敦品中学去年3月有学员带头煽动规班暴动，甲管教人员错歹听话、破坏监视器，甚至是破招。桃园地方法院针对8个被告依照妨害公务判6个月至8个月不等有期徒刑。法务部矫正署敦品中学去年3月，因为教导人员拒绝开启生活区铁门，予学生拍篮球，受感化教育的学生集体吵闹、骚动摇房，对管教人员侧干辣椒、破坏监视器，甚至破料破蜡食水。桃园地方法院针对8名被告以妨害公务判8至6个月不等有期徒刑，会当上诉。因不满教导员拒绝开启第3生活区的铁门，让其等打篮球，竟对敦品中学管理人员当场辱骂施暴，影响公权力之执行，危害管理人员人身安全，并造成机关财产损失。这个事件起因是姓校学生带头，不满姓李的教导员无要互因拍篮球来闹事，佮呛声若讲无开门，就继续摇。执勤人员以无线电呼叫支援，甲警方同齐进行压制，将姓校、姓科、姓5等人依法上班。对这个事件的处理啊，那我们当然都依法来做一个调查跟移送啊。对于法院最后的一个判决啊，我们都尊重这个法院的一个认定，这样。针对敦品学生妨碍公务一案，地院表示，今朝被告8人接受感化教育，却因为不满无互因拍篮球，对管理人员骂个施暴，大量被告拢承认缓刑，以妨害公务罪处姓校的学生有期徒刑8个月，姓5学生7个月，其他6个月有期徒刑，会当换扣罚金，也会当上诉。敦品中学回应尊重司法判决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